对呀，你把馍馍端到哈，听没有？这花花都开了，妈妈要不好好给它煎了，晓得吧？煎了之后，它才营养才够，晓得不？才长得好。对，你把馍馍抱到哈。看嘛，这窝花都整熟了。妈妈，这边有花花。这边也有吗？啊。好了，花花来了。啊，点豌豆不加来煎一煎。好的，煎点肉来头。哦，煎腊肉。呀，这个梨呀，哎呀，快点打！呀，那个打湿了，你得打湿了。棍子，我棍子。那个打。快转进圈头，快点快点，打湿了。还跑出来的。走。问一下香不香？不好看的啊！好看的把它剪了。别吵打。哦。好多花花呀，这一朵秋梨。不先上去烤的，地板。你给我试干吗？我就来个。这个这个光光的蛋。哟，这个小种子，包子来都要吃。哦。别我操，那么多豌豆两吃都还有豌豆在吃，那还是这些东西。这地的。像那么大超过红，3圈转。你看嘛，是吧？透亮透亮的。要呀，就是和米一比。你妈妈就吃口头，你就吃米一啊，谢谢呀。你看这不用谢，这里头的。